我觉得起步那个感觉呢，那个马达瞬间驱动的感受还是蛮明显的哦。而且呢，那个力道呢不是光从前面来，而是呢4轮同时驱动，还有一点种那种过去Subaru4轮驱动那种青蛙跳的起步感哦。虽然说这台车呢车重达到了1760公斤，但是呢起步加速，因为有马达的助力之下呢，不是软脚下的感觉。尤其呢对比起了过去5代的森林的那个自然进气引擎来讲，这台车虽然说不至于到很猛爆，但是有长足的进步啊。我们看看数据哦，引擎的部分呢，2500cc 的自然进气水平对卧的引擎可以爆发165匹，以及呢21.6公斤米的扭力。但是它的马达扭力比较大哦，马达可以达到呢28.2公斤米，以及122匹的马力。虽然说原厂呢没有呢公布它的中效马力，不过我觉得至少200匹以上不是问题。所以呢踩起来或是呢瞬间慢速再加速的感觉，我觉得最大的感受就是呢它那个马达瞬间给你的力道是明显的。